祝我们全国妇女同胞们节日快乐，我们参会的所有的政协的女委员们节日快乐。那新时代的女性其实都不容易，大家每一天都在苦干实干，希望我们这个所有的女同胞们苦干实干的每一天也要照顾好自己，快乐每一天，幸福每一天，美丽永远都在我们身上。那就祝全国的女同胞三八节快乐，也希望我们这个全国的这个妇女能够在国家的这个建设中在我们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中贡献这个女性的力量，为全力推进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的建设贡献我们中国力量。愿广大的妇女同胞们节日快乐，蒸蒸日上。上海的繁华非常非常的火呀，我都要是有机会的话都要去上海这个地方黄河路那个地方去打卡啊，祝所有的全球的妇女节日快乐。